嗓子有痰很难咳出来，源于肺阴亏虚，只此一方，滋阴清热化痰。大家好，我是李医生。嗓子有痰，我们知道大多是因为脾虚的问题，但是你知道吗？如果说嗓子有痰并且会伴有咳又咳不出来，吐又吐不出来的情况，这种呢，大多是因为肺阴亏虚了。怎么讲呢？今天李医生就跟大家讲一讲肺阴亏虚为什么会导致嗓子有痰，并且不容易咳出来的情况。并且再给大家分享一个方子，滋阴清热化痰。那首先，中医认为脾是生痰之源，肺是储痰之器。脾虚不能运化水湿而生成的痰湿会上游到肺，储存到肺部。而肺，中医来讲，它主要有宣发的功能，可以将肺储存的痰液宣发给排出去。但是如果说因为肺出现了问题，也就是肺阴亏虚，那阴虚生内热的时候，这时候内热就会不断的灼烧津液，那痰液也就会像烤棉花一样，越烤越干，越烤越粘稠，以至于就出现了嗓子里有粘痰的情况，并且呢还难以咳出来。另外，这种痰液还会呈现出黄色，并且这类人同时还会伴有反复咳嗽、睡眠不好、两手脚心发热、心里烦躁，稍微动一动就一身虚汗的情况。看舌象的话，舌头也是红红的。如果你也有这样的症状，那多见就是肺阴亏虚了。那肺阴亏虚该怎么办呢？我们通常就需要把津液给补足，把内热给清除了，然后呢，痰就给化开了。那中医上有一个专门可以滋阴清热、化痰止咳的方子，这个方子就叫做沙参麦冬汤。沙参麦冬汤这个方子有沙参、扁豆、麦冬、天花粉以及甘草等几味中药组成。那它们都有什么作用呢？我们下边就一起来学习一下。首先，沙参麦冬它味甘性寒，可以养阴、清热、润燥以及化痰止咳。而天花粉和玉竹它们能够生津解渴，桑叶呢滋阴清肺。由此配合，对于肺阴亏虚导致的咳嗽咳痰，并且痰液粘稠的情况以及口鼻干燥、身体烦热等等，都有很好的作用。另外，中医讲，津液极耗，脾的运化必受影响。所以这里又加入了健脾胃、助运化的扁豆和甘草。总体看下来，沙参麦冬汤这个方子既可以滋肺阴，又可以除内热，同时还能够祛痰湿，很适合用于肺阴亏虚而引起的嗓子有痰、不容易咳的人群。大家学会了吗？好了，那今天分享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身体不适，请线下找专业的医生指导用药。喜欢的话，请长按点赞3秒，关注、转发、收藏一下。我是中医李梦阳。